材料前，麻烦各位订阅同按小铃铛啦。首先将洗干净的椰菜花放入热水煮两分钟。今次整的披萨不用用面粉，减少淀粉，食起来更加健康啦。大蘑菇切片，车厘茄切半，牛油果切粒，洋葱切丝，用搅拌机整碎啲椰菜花。将椰菜花碎放入毛巾入面，扭干水分。将鸡蛋芝士碎放入椰菜花碎中，放入少少盐同黑胡椒，搅拌均匀。焗盘度放上牛油纸，搽少少橄榄油。放上椰菜花混合物，叉圆揿扁整成披萨底。放入首先预热的焗炉焗15至20分钟。披萨底焗完之后，放上番茄酱，摆埋啲大蘑菇、洋葱丝、车厘茄落去啦。最后就撒埋啲芝士碎。摆入焗炉焗8分钟，今次做嘅披萨就唔想咁脆。如果你哋想做脆啲，可以将个饼底整薄啲，焗嘅时间长多2-3分钟就得啦。焗完之后就放埋啲牛油果粒同沙律菜，口味会更加 fresh 啊！第一次整就完成到，几唔错啊！今次就分享到呢度，下次见啦喂，记得订阅同揿钟仔啊！